城市里的美食固然吸引人，但总有一些味道是必须要迈开脚步深入到阡陌间村落里才得以遇见。这些味道至于人们的魅力，来源于那份萦绕心间的传统和挥之不去的乡愁。在义山镇稻洼村，有一家开了几十年的煎饼摊儿。穆继明夫妇一直坚持手工制作，很多城里人都会专程来这里购买。在邹城，煎饼是老辈人心中无法磨灭的记忆。从前，女孩子长到十四五岁，就要学习摊煎饼。摊煎饼可是项技术活，也是过去评判女性贤惠程度的标准之一。可如今，精通这门手艺的人却少之又少了。俺家属吧，给他娘家吧，也会这种手艺。当上来之后，还得生活比较紧呢，把老一辈的那个生意失落下来吧，反正还得摊煎饼吧。啊，当时我感觉那还不难为情，不得感觉一个男人们摊煎饼不什么。啊，后来之后这个，谁知道这么一干，啊，经过老手艺这。不好卖，感觉的就正好就干起来了，就越干越好，反正也是啊，客户呢也越来越多。将小麦、大米、小米、黄豆等原料碾成粉，加水和成面糊，摊在烧热的鏊子上。对速度的掌握考量着摊煎饼技术的高低，快了面糊粘不住鏊子，煎饼会破；慢了做出来的煎饼会厚，没有酥脆的口感。面糊经过高温烘烤，散发出朴素的甜香，那是这片丰裕的土地给予人们最美好的馈赠。以前呢，一天能摊140-150斤，现在都上日本了，都快六十了。现在，顶多能60-70斤，最迟也得是2年半到3年有的起。争取反正是12年之前嘛，得把这个活都得干完它。老母，哎，给我600块钱眼睛。好，我下午给你留下啊。咱这个济宁的了，济南的了，都上咱家来拿的。也出现了一些这个咱这个搬机器的，还有那种机器的煎饼。虽然说是它那个产量比较大，却别看咱现在都没进去。也咱没打算是不怎么量产。咱那个手工煎饼嘛，它的这个特点呢？就是比较松软，脆香。手工制作没有营销，依然挡不住远近的食客趋之若鹜。酒香不怕巷子深这句话，在穆继明的煎饼摊中得到了完美诠释。